大家好，我是蓝胖。火蝶兰是我很喜欢的一款多年生开花植物，它很适合我们阳台党。今天就分享一下它的购买注意事项和养护方法。首先，它不耐低温，如果冬天你的养护环境低于5度，建议放弃这款植物。无论是网购还是本地购买，建议大家一定要检查根系，尽量选择这种拿起来就可以看见很多绿油油的根系，不要选择那种看不见根或者是空根烂根很多的火蝶兰。养护期间，火蝶兰对光的需求没有很高，温度在25度左右时建议半日照，夏季高温养护时建议散射光。关于浇水，我们可以观察它的根系，这种绿油油的根系不需要浇水。当根系由青绿转到白绿时，我们就需要浇透水。这里有一个重点，纯水苔养护的蝴蝶兰，水苔干到一定程度时不容易浇透，可以浇水的时候在底下放一个小托盘，让它吸一会儿水。整个水苔吸饱水之后，可以稍微轻轻地捏一下，让多余的水分流走。关于施肥，蝴蝶兰对肥的需求不大，可以在杯子里放几颗缓释肥颗粒，在温度合适的生长期可以用水溶肥，1:2500或者1:3000，两次清水一次肥。蝴蝶兰养好了之后，它的花期能有2到3个月甚至更长。在花开败了以后，我们可以沿着花剑的第三节上方剪掉，也可以整个花剑剪掉，然后苗情健康温度合适的情况下它就会复花。这就是我复花的蝴蝶兰，注意不要经常掰人家的花剑，我就掰折了一根。好啦，今天就分享这些，有问题留言，拜拜。